摇晃着小铃铛儿在天庭出发下关，美酒佳肴都属于王母娘娘和玉皇。而师弟将之后与玉瓜换手了二两，在南天门眺望同样孤独的月亮。神仙们炼丹喝醉披月奏章，天兵们比武剑阵趾高气昂，仙女们洗衣做饭匆匆忙忙，度日如年，这日子真够荒唐。轻舟已坐上，家门又向流浪，这